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有客户说他家洗衣机一打开就滴滴叫，不进水、不洗也不能脱水。现在我们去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个洗衣机，是个惠而浦的。现在直接开机试一下。你看这里好像显示 CH。开机，开始洗。你们看这个灯一直在闪，滴滴叫。进水也不能进水，再试一下这个脱水看看脚，也不行，也是滴滴叫，关掉吧。其实像这种问题啊，基本上可以判断是这边的门开关不好。好，我们直接把电拔掉。门开关一般呢在这边或者这边，现在我们直接把这个拆开看看。像这种，我们直接拆后盖就可以了，不需要拆整个面板。这里有2颗螺丝，然后直接往上提，打开了就这样子了。这边这个就是门开关，当我们关起来的时候，这边有个钩子就顶住这开关，就闭合了。这边有一个防撞筒开关，等于说我们如果这个桶有的时候不平衡了，会点到这个铁杆，这个铁杆就移动，把这个开关给断开。现在看这个开关倒是挺好的，但是按这个防撞筒开关好像卡住了。哎，现在可以了，那应该就是这个问题，应该就是下面这个铁杆卡住了而引起的这个问题。现在好像正常了，可能就是这个压力管有的时候这样给它卡住了，看到吧？好，就这样。现在我们插电试一下，可能就是这个问题。插电，开机，启动。你们看，现在已经转了，看到吧？不滴滴叫了。好，现在关掉，然后我们全部装好，再开机试一下。好，现在就进水了。好了，洗可以了。现在直接试一下脱水。已经听到排水的声音了，排水正常。好了，洗衣机已经启动脱水了，可以啊，这个桶也不晃，说明没问题了，搞定，就这个问题啊。现在还是显示 CH， 这个有可能是它的记忆系统在工作。等这个洗衣机从头到尾洗一遍，正常了，这个 CH 就没了。